你好笨啊！
长这么好看的人，平生我倒是第二次见。哦，是哪位公子能让姑娘这么惦记着？都是些往事了，不知公子家是做什么营生的？赚钱的买卖都做一些，可今日一见姑娘，却让我只想花钱。到我芙蓉这儿想花银子的，就没有谁是花得不痛快的。不知公子今日来这儿是想要什么吗？想要的你都能给，就怕公子接不住。500斤，5天，我要查出是谁杀害了崔二娘。公子对崔二娘用情这么深，不知崔二娘可知这份情谊呢？1000斤。好，2天之后给你消息。没有芙蓉姑娘做不成的买卖，这传言看来也不假。哎呀，公子，逝者已矣，你可要节哀呀。哎呀！啊！爹，你的铁砂掌练几层了？我给。你要是肯教我一点点武功，我也不用到处找这些不靠谱的武功秘籍了。你可以偷偷教我吗？你有这时间，不如去跟你的芙蓉姐姐学学女功。你不怕我把她那套本事也学会了？哎呀，哎，不行了不行了，我要饿死了，要饿死了。快快快，给小姐准备点吃的。哎，是吗？哎，快快快，走。要饿死了。爹说啊，这首诗你一定喜欢，怎么一脸不高兴了？难道是我爹逼婚了？
是不是呀？那倒是要看他画出亮不亮。那还不是你最清楚的。你最近懂了不少事儿啊，你爹听见了，我可不帮你。明天啊，让你爹把银子备好了送过来。这世上唯独我这家会推了所有客人，偏偏啊在这教你绣鸳鸯。好姐姐，你什么时候跟我爹算得这么清楚了？哎，你别都吹了呀。入冬了，蜡烛不好买。感情你这蜡烛也越来越金贵啦。以后啊，我天天来你这儿说话喝酒，来一次500两。那好身子有着。哎呀好了，这下是真神了。行了，开始关注。这又是哪家公子喝多了，在人家屋顶上跳舞呢？大冬天的，这么好的兴致。哇！他在朝我们招手呢。姑娘可知我刚才跳的什么舞啊？公子这么爱听人家说话，何不过来听听呢？不来岂不是负了姑娘的美意？什么来路啊？草路。哇，公子里边请。别说话。这位姑娘面善是不是？公子怎么那么套路？公子替我保密，必有重谢。不知是哪位姑娘的手绢儿，算是物归原主了。多谢公子了，公子请喝酒。不知公子为何冬夜独自在外喝酒呢？因为我这些天心情不太好。哎，屋顶上可舒服？这屋顶上既可见清风明月，又可听花落水流，再来上一坛好酒，当是最舒服的地方了。公子倒是豪放之人，见公子蝼蚁间来去自如，武功自然也不弱了。你
哎呀，我爹还在家等着我用晚膳呢，二位先聊着。好，你得空再过来玩啊，好妹妹。有空再过来玩啊，妹妹。怎么？来来来，来上买上，对，怎么回事？快点，今天心情好啊。那是，不是？哎呀，别磨叽，快点呀！怎么回事啊？快点，走走走。美人，今天运气不好，只抓来一个。来，他又是一个不中用，我请他。那呀，快点大口喝。哎呀。果然有几分姿色，欢迎来到我的欢场，这些都是我的侍妾。小男人，只要能让美人我高兴，饶你狗命也说不定。都有我了，美人你还需要这帮贱货干什么？我是一个让男人发贱的女人。想试试？哎呀，先去照照你自己的狗样，滚！是是，小的这就去找，这就去找。洗干净了，让他在床上等着我。公子请。晚上晚上，怎么回事？快点，你心情好啊。快跑快跑！二娘，还这么骚呢？关你屁事！去年夺镖你欠我1000两，今年盗墓你欠我2000两。感觉钱都花在这帮俗货身上寻欢作乐了，不如来算算这些年的旧账啊！在我的地盘上闹事啊，你能跑得了？要不我试试？那要看你能走几回了。公子，没看你嬉皮笑脸，肯定没见过这人。你等着，明天我刘某啊，叫你出去。谁找到你？
这次事儿大了，我们快走。二娘，还想用十八年前下三滥的功夫对付我？你太小瞧我了。刘，站住！刚才多谢这位公子啊，这里应该安全了。像你这么漂亮的人，就不要一天到晚在外面晃吗？我这几天算是白忙活了，我走了。哎，公子如何称呼啊？哎，嘘，不是，哎，赶紧逃命吧！你是？那又有什么关系？反正你已经死了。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可这位爷撞了道，身上也没啥值钱东西。要不，碰见我很开心，挺有兴致。今天天气不错，让我来陪你想想不开心的事情，以后可没这个机会了。你要珍惜啊。你是到底是谁？你猜。我和你并无恩仇。你再猜。十八年前
你都做过些什么？这是血债，血偿。 1000两？啊！你刚才看了我10眼，1眼百两，正好是1000两。啊，这么说，岂不是把我爹的赌场赔给你，斗不过还的了？哎，我就想问问你啊，你武功这么厉害，为什么会被崔二娘的人给抓了呀？还是你对崔二娘别有企图？ 那你在崔二娘那儿的难言之隐，怕不是看上崔二娘了吧？你刚才说你爹有赌场，那必然有好酒了。那当然了。正好我这两天也清闲，咱们去拿上几坛好酒喝上一喝，刚才的事儿也别勾销了。 猴子竟然能被人逮住，他们接了什么活？最近大家都没什么动作呀。啊，昨晚有个叫龙染的，花大价钱让我帮他查崔二娘的死因。难道我们被官府盯上了？他看着不像官府中人。 听说，最近林子那边又有了玲珑扇的消息。最近不是说早已经毁掉了吗？就把猴子他们的死和玲珑扇有关。你先摸摸龙染的底。也好。 如果他是崔二娘的人，也就是我们的人了。底子够干净，不如拉他入伙去找玲珑扇，趁早真的把他毁了，也算了你的心愿。好吧，回吧，芙蓉，多少年了，你。 回去吧。
都记住了，血债血偿。没问题。哎，花洒嘞，看看花洒。哎，老爷您看看，把这个抱起来。哎，拿好，您走好啊。哎。再给我拿一只。哎，好嘞。爹，爹，早啊！你多大了？在外面和男人喝酒喝到不回家，还在这地方睡了一夜，你丢不丢人？给我回去！别打了！爹，这位公子好身手，不知如何称呼，家住何处，婚娶否？爹，你怎么了？在下龙染，家住阴地，尚未婚娶。龙染，哈哈，好名字。龙染公子真是一表人才，谈吐风雅，呵呵，竟然是小女小风的朋友，真是难得啊。爹，龙公子，小女自小就好习武，可惜一直没有找到好师傅，不知龙公子可否到在下家中略微指点一二，也好让在下尽一尽地主之谊啊。在下和小峰也是朋友，切磋一下也无妨。真的，龙人兄。好，龙公子，请，请。明天再来啊。哎，等你啊。大
芙蓉姑娘如此节俭，蜡烛都不舍得多点一支，实在是难得啊。公子从来不走正门呢。不是只有从天而降的金珠，芙蓉姑娘才会觉得惊喜吗？还是公子懂我。不知啊，同伙的人为了分得更多银子倒戈了，以前却没听过崔二娘有个这么孝顺的侄子，之前往家揣测真是失礼了。芙蓉姑娘言重了，一直听婶婶说到当年和姑娘还有一帮豪杰风云集会的事情，实在很是向往。你姑娘的才学容貌必是能嫁入武林世家之人，为何要在这里？你要是和那女人好了，我就入青楼，让你一辈子后悔，可好？喝酒。既然也得到答案，必然要兑现承诺。多谢公子了。最近还有一事，不知姑娘听说了没有？什么事？玲珑扇。见过玲珑扇的都是婶婶和姑娘这一辈人，本欲找婶婶商议此事，婶婶却因故去世，所以我想，如果姑娘愿意帮忙提供玲珑扇的下落，让龙染得以一见，虽死无憾。本以为公子是个翩翩世家公子，没想到也爱这传说中的物件。姑娘是嫌弃在下，还是嫌金子少呢？还是公子有心？爹，还好你在，还好还好。小峰当然在了，是出什么事了？也没什么事儿。厨房正好熬着鸡汤呢，想着要小峰一会儿喝上一碗。我跟龙染兄刚练完剑，正好歇一会儿。谢谢爹。哦，好好好，那我。那就走了。嗯。
你爹很疼你。那是，除了不让我闯荡江湖，其他的可都依着我。虽然他总认为我是个不懂事的小孩子，哎，他从来不让我学剑的。想来你跟他是真的投缘。那你为什么总想逃出你爹的手掌心呢？嗯，我小的时候啊，常跑去茶馆里听说英雄侠义的故事，特别是好多年前武林豪杰诛杀花间妖女，维护武林正义的事迹，真是令人好生钦佩。武林正义，好生钦佩。刘晓峰，你可知什么才是当今的武林正义？刘大，其他人呢？快把凶多吉少！想来龙染应该早知道我看出他身份有问题了。你出来时可见到他？看到了。他没杀你？可能他并没有想过要杀了我们。天真，估计就是要把我们一网打尽。难怪他要打听玲珑扇的消息，设计把我们聚到一起。看他的样子，也不过二十上下吧。你是说，我走？公子说留他性命，他是你的公子吗？主人可没这个打算。杀！你在干什么？你以为一本山贼的武功秘籍就能助你匡扶武林正义？那崔二娘为何可以占山为王，杀人越货，还自称正义之士？你跟我来。哎，你干嘛？这套剑法还未曾碰到过对手，就当陪你那层秘籍了。你看好吧。饶命啊！饶命！这剑法曾经只用来杀人，你要是长得漂亮些，这剑法的名字告诉你也就一首小曲儿的事儿。本来呢想手把手教你的，你看你
这脏兮兮的小爪子。哎，你嘲笑我？不满意啊？用着剑法来和我试试啊？试试就试试。嗯，等我先练个半年。等你练个半年，我可不奉陪。你，谁？算命的，遇到大雨，借地避一避。门没锁，快把门堵上。此子不祥，容你在此避避风雨。你怎么还是我刚出生的孩子？哎，这位朋友，这都是命，唯有将此子交给我来抚养，日后方可画出他身上的玉子。这位先生果然是高人，不用看签就能断吉凶祸福。是你、实话告诉你们吧，现在各路武林豪杰已经快杀到这里了，如果你们还不把这孩子和玲珑扇交给我，待他们杀到后，你们一家三口一定性命难保啊。天亮了，妖女，快出来！交出玲珑扇，让你死得好看些。
想跑没那么容易。滚！滚！滚！叫他接近五千银子，他不能行动。你答应过我什么？还不信我吗？我们离开这儿吧，带上小风，去一个龙然找不到的地方。离开？快二十年了，如今又死了这么多人，你还不甘心吗？二十年前，是他不愿放过我和大明，现在是他的儿子不愿放过我，为什么我要离开？卢大明不过是个贪恋美色的废物，他没有真心。当年抛弃你，也不曾愧疚，死了这么多年，却要你日日想着他，他凭什么？他爱我，他是我哥。
小风，听我，打雷！从今天起，你就是龙然了。这洗干净的小爪子和脸蛋还是可以看上一看的。你叫我过来就是为了看一看。哎，
你看，像不像你？你永远不打算问我吗？我在等你说给我听。他就是十步一剑，剑外人想得到的玲珑扇内所藏剑法之一。一个人心若已死，只有两种力量能令他再生，一种是爱，一种是恨。世事无常，却偏偏选中你我。叫我一声林寒好吗？我爹娘总爱叫我的字，说我啊能与常人不同。想来他们也不知我有的是怎样的禁术。林寒，这是你欠我爹的。我多想和你一起去看看那个江湖。主公无数，我龙染复仇杀人无数，却未动你爹分毫，你可惜了。人总是欲求不满，我竟也不能免俗。明日这天下就都知道，你杀了从未失手的龙染，你可以安心去看看外面的世界了。真好，真好啊！
是我赢了，我爹娘总爱叫我的字，说我啊，能与常人不同。我爹娘总爱叫我的字。轻言悲喜恩仇，谁情结花当恋我一世自由，恋的离愁散了相救，你指尖破碎我的
风流。几万千块山花破不提西边后，那尊是唐古飞扑的温柔。暮上见青丘花转，白贼也烧头，白骨零零花却相融。燃石中去走一去，万万不走口，梦境中情缘难来与君浓。